刚才呀，我已经把这个绝缘材料拨开了一些，断点已经找到了。下面呢，我们就想办法把它接上。接上，应该这个小电钻还可以修复。下面呢，我们把这个7标线的绝缘器给它刮掉。一会儿呢，我们再用绝缘漆，然后涂在这个导线上面。这个呢，就是绝缘漆，电工绝缘漆，我们就用这个漆涂在上面就可以了。好了，等这个钉子干一干，然后我们再把它装上。这10块钱买一个破电钻，然后自己还得修。好了，等这个钉子干了之后呢，我们再给它装上，也不知道还能不能转。其实这老古董电钻修不修也没有什么太大意思，就是修好了收藏吧，也就是。